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这次要开箱的是 Bamboo 出的 Screen Bar Light 笔电灯。我们先介绍一下触控面板的功能跟这款产品的详细规格。那面板上面最左边的是光感应器，我的最爱，15段亮度调整，8段色温调整，自动调光开关。那放上这款 Screen Bar Light 的详细规格给各位参考咯。那我们的笔电灯呢，使用方式很简单哈，我们再把 USB 插入我们笔电的旁边的 USB 孔，其实可以了。笔电灯只要弄夹子夹在笔电上面就可以喽。像大师房间的照明其实不太够的哈，如果在桌上看文件的话，其实虽然是看到字，但是这个照明还是不太够哈。那我们把它打开，可以看到照明可以完全照到我的文件上面哈。那灯光照明的部分，除了照在笔电键盘上面，它也会照到我们前方的位置哈。当你要看书或是做一些笔记，其实都是可以照得到的哦，真的相当方便呢。如果是在昏暗的地方，这样子使用电脑其实对眼睛非常的伤哈。这个时候把笔电灯打开，这样的亮度才是我们适合观看笔电的正常的亮度哦。有了这款笔电灯，不管你是要看书还是看电子档，打报告，看大师的 Facebook， 或是看大师录的游戏影片啊。大师最近在录《恶魔猎人5》啊，记得喜欢这款游戏的人记得订阅频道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上面的笔电灯的触碰萤幕有哪些功能哈。那一个是我们的8段的色温调整哈，然后是可以白灯啊、黄光啊，大师是比较喜欢黄光啊。好，就看你的喜欢的是怎样的色温哈。然后再来还有一个15段的调整，那15段调整就是按这个，就亮度调整啊。它就是可以变。往左边就是变不亮，往右边是变亮，然后一个是自动调光，来，好，再一个是我的最爱，那再一个开关啊，好，再来我们要介绍的是这款笔电灯在官网上面可以下载一个叫做 Screen Bar Light 的智能调光 APP 哈。那 Screen Bar Light 它有一段到15段的亮度调整，然后色温一样，6500K 到我们2700K。那意思就是在我们的笔电灯上面的触碰面板可以调整的东西，可以在我们电脑这边直接做调整哈。然后再来是我们萤幕的亮度，它这边也可以直接调你笔电的亮度跟色温，然后可以加入我的最爱，跟一些自动调光的设定。那它自动调光的设定可以选我们的时间，然后可以跟笔电的萤幕同步调整。那有这个其实还蛮方便啊，就是你可以随时要调整，就不用再用手按了。然后再来是大师发现有一个就是不太满意的地方，那因为它把这个智能调光 APP 打开之后，你去动它的亮度调整哈，假设你是手很快的去摸，快速的点，它其实不会动，你知道吗？但你看，它其实不会动，就是我要降低，我要慢慢的压，它才会就是一起做动。我不晓得是因为 APP 开起来的关系，还是我笔电的关系哈。这一点是还是它没办法快速一点点。其实可以，可是它反应就是有点不太灵敏。当我开启 APP 之后，所以这一点你看，我手一放开还在跑，所以这个算是缺点吧。那其实其余的地方大师还觉得算是满意的啊。那其实大家不 care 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反应太慢其实还好啦，因为你可以用电脑上面这边直接去做调整。那你不开的话，其实它调整也是很 OK 的啊。所以我在猜是不是因为我们开启智能调光之后的 APP 跟电脑有点不太同步，
好，那这款十根八赖的售价是2990元，那我会把它购买连结放到影片资讯栏下方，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上去网址里面看一下。那最后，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到频道左下方的图片按下订阅，右下角的订阅按钮跟铃铛即可打开。但是我更新影片，你就要收到通知哦。谢谢这次 BenQ 邀请大师来做十根八赖的产品体验，也再次谢谢 BenQ 的邀请。好啦，谢谢大家这次收看，拜拜。